那花脖子想要杀了他，你猜怎么着？他是面不改色心不跳啊！哎，一心就想护着他那弟兄。朱县长呢也想毙了他，可是又不占理儿。姐姐，你说说这个人，还真是个英雄呢。后来呢？嘿，还有啥后来呀？那朱县长就灰溜溜的把他给放了呗。 亮儿啊，哎，咱们以后关上门自个儿过，外边的事儿少打听。你去灶上看看那个东阿阿胶粥好了没？我现在剩下的一件事儿就是吃，别的什么都不管。好。 夫人，饭准备好了吗？饿了啊！今天是淑红的忌日啊，咱们的闺女已经死了3年了，夫人。 人死不能复生啊！我这个咱父亲的一役剿匪，不就是为了咱们的姑娘淑红报仇吗？我告诉你，前几天警备队剿灭了花脖子的队伍。哎呦，太好了！淑红地下有知。 也会为他这个父亲感到骄傲的，别伤心了，啊！当初我觉得你到高密来是费力不讨好的差事，没想到这么短的时间，你拳打脚踢，干出个样来了。拳打脚踢，说得好，说得好。老朱，我从政靠的就是军队雷厉风行的那套看家本事，肃清了独独匪三害。 在咱们全山东省建立了榜样，我没给韩主席丢脸，哈哈，我想请韩主席啊，到咱们这儿来视察，让他看一看焕然一新的高密。姐姐。 姐来人了，这人怎么变得没脸没皮的？这回不是他，谁呀？茂云钱庄的张继常。他来干啥？他家少爷不是一直病着吗？他今天亲自来说张少爷想见您一面。这么长时间了都还没好啊。灵儿，你去吩咐伙计准备一辆马车，我和张伯父一块儿去看看。哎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张少奶奶。 我去张家看看张家少爷。灵儿，你出去。哎，张家少爷病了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嫂子，我们俩青梅竹马，曾经好过。其实这女人啊，都是从年轻的时候过来的。 都免不了的，这山望着那山高。可是嫁了人了，就应该明白，你嫁的这个就是老天爷安排给你的，也就是最合适你的。等你以后有了孩子，这日子还长着呢，要总是今天这个，明天那个的。嫂子，我明白了，你就让我去跟他家里人说句话，好让他死心。 娇儿姑娘，我有个请求，真是难以启齿。不过我还希望你能答应。您说，俊杰被于占鳌打伤，吐了血，这几个月来啊一直不好，眼看着病呢一天比一天重。 自打你上次见了他之后，他人也醒过来了。
可他就是忘不了你，在病床上还喊过你的名字。我实在没办法了，只好过来求你，能过去看他一眼呗。我现在是单家的媳妇儿，我为啥要去看他呀？九儿，我知道你记恨我，就算我求你了，求你为了俊杰，您别跟我说这些了。我现在是单家的人，只为单家。那俊杰为你病成这样，你就眼睁睁的看着不管？一个男人为了一个女人要死要活的，像这样的男人我还真看不上。您回去告诉他，他要是有志气啊，就赶紧活过来，该干啥干啥；他要是没志气呢，该死就死去，别含着一口气在那儿半死不活的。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啊！你就过去看他一眼呗。咱们回去吧。九儿姑娘，还真这么说吗？可不是吗？这个狼心狗肺的女人，因为她病成这样了，爹去求她，让她来看你一眼，她都不肯，还说那种没有人味的狠话。俊杰啊，你为了这种女人，你值得吗？你娘身体不好，你又成这样了，你让为爹的咋办呢？爹就你这么一个儿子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你叫桂生来，桂生，快快，快快，少爷，桂生，他怎么说的？说实话，也让他死了这份心。少爷，这个女人是真的狠心呢。掌柜的去跟他说您病重，可他却呸了一口，还说看不上您这样的男人。他还说您要是想活就赶快起来，该干什么干什么，要是不想活了就赶快去死，别半死不活的找他烦。你听听，他说的是人话吗？你说。少爷，少爷，您别激动，少爷，快快去叫大夫去。过来，桂生，桂生，给我做饭，我要吃饭。哎呀，不能让他瞧不起我，我要吃饭。快快上厨房做饭。好。二弟啊，怎么没见我弟妹啊？这种场合啊，他就不愿意来了，出城去看他干闺女去了。哦，好好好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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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朱某来高密府任，正是受了韩主席的嘱托，一定要肃清毒毒匪三患，尤其是匪患。已经到了非剿不可的地步了。可堪欣慰的是，朱某人兑现了诺言，击鼓土匪，悉数剿灭，高密的百姓们可以过上太平的日子了。啊！县长，出事儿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说。太太被绑了。被谁绑了？被土匪给绑了。胡说八道吗？你这不是土匪我都缴清了，哪还来的土匪啊？在哪儿绑的？在高粱地里面，是让咱们拿甲饼去换人呢。就为几张甲饼就把我的夫人给绑了啊？胆大包天吗？这不是，去集合队伍，马上出发，我倒要看看这几个人是长了几个脑袋，快去啊！朱县长，您不是说高密土匪都被您缴清了吗？是啊，可是刚才报告里说被土匪绑走的人是谁啊？您能解释一下吗？哎，主任，主任，
出了点小岔子啊，大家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啊。好好好，兄弟啊。怎么回事啊？我太太被土匪给绑了。千万别着急。我等不着急，孙大小。去，啥也别说了，赶紧去救弟妹，快去。对。诸位啊，我给大家说两句，啊，你们这个朱县长啊，真是了不得呀，啊，你看看把这个高密治理的。井井有条。走，就在前面。在这儿吗？对，就在这儿。到了，就在这儿。见机行事啊！你放心，去吧。就这儿，出来吧！再叫我们。我们人呢？出来吧。小爷，上。救命！怎么样啊？他们没把你怎么样吧？啊！钟豪三，你不是说高密县的土匪都让你救干净了吗？啊！这下你的老婆都让人给绑了，丢不丢脸？丢不丢脸？丢不丢脸呐？王八蛋们，听着！我朱豪三不把你们赶尽杀绝，我誓不为人。韩主席，豪三辜负了您的重托，今天当着报社记者和各界同仁的面，不仅自己的脸面丢尽，也给您脸上抹了黑，难逃其咎啊！朱某愿自请免职。二弟，你就甘心这么离开高密？嗯？韩主席，豪三有个不情之请，请您再给我三个月的时间，让我把高密的匪患斩草除根。到那时候，自动告老还乡，再无遗憾。好，好，不愧是我的朱二弟啊！哎，兄弟啊，高密匪患猖獗，由来已久了，哪儿那么轻而易举的说缴就缴了？没那么容易，我心里都清楚。跟你说句实话，当初把你委派到高密，我心里也没底儿，我也怕不能立竿见影了。可是二弟你全力剿匪，
虽说没有除根，却也初见成效。是，干得好，我支持你。有您的支持，那我可就放手干了。这一直以来呢，我只顾着缴几股大费，忽略了这零星小费。今天绑票的既不是花脖子，也不是黑眼那帮人，就是三个小地痞。老实说，乱世用重点还是力度不够。对，对，力度不够。二弟啊，高密这个地方民风彪悍，说句不好听的，那人人脸上都带着匪气，拿起锄头是农民，放下锄头那就是土匪。是，多如牛毛，脚不胜脚啊。要想斩草除根，要想灭匪，那不下狠招是不行的。二弟，我有个想法。哎，这上面写的啥呀？谁识字给念念呗。本县现扩大警察队伍，本县一向鼓励弃恶从善，对过去曾经为寇者一律既往不咎。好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高密的土匪已经被县长搅得差不多了，朱县长明白，大家过去张土匪啊都是因为生活所迫，所以这个剩下的散兵游勇只要主动自首就不予追究了。而且为了防止他们重操旧业，县里面给他们一条出路，招募他们当警察，县里面发饷，一个月3块大洋。可上面怎么还说杀人者优先录用呢？是啥意思？什么意思啊？当警察的最重要就是一个勇字，你以前要是没杀过人，如何知道你勇啊？这县里发饷给你，不是让你干吃饭的呀。不过这个自首也是有期限的，以半个月为限，半个月以内来自首的，一切既往不咎，而且给予重用；半个月之内不来自首的，那就是与政府为敌了。这种人一经抓到，格杀勿论。真的，不会是骗咱们的吧？堂堂官府，白纸黑字的，怎么可能骗人呢？来，咱们吃完赶紧报名去。说老实话，有口这个饭吃，谁愿意当土匪？哎，等等吧，我看不靠谱，到时候别让他们给骗了，赶紧吃饭吧。好，赶紧。哎，哥，就在看看，快过来看看。看啥呀？我又不认字儿。再说了，那官府说话都是放屁，全当没听见。走。哎，朱县长来了以后干了多少好事啊？对不对？赌馆被查封了吧？范大烟的被枪毙了吧？还有土匪也搅得差不多了。再说了，上次咱们两个被抓了以后，俺娘讲了一番大道理，不也把他们说服了吗？就算是真的，跟咱也没关系啊，咱也没当过匪。咱就说咱当过，谁知道啊？再说了，他不是一直拿咱俩当匪吗？兄弟啊，你这是要把屎盆子往自己头上扣啊！听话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再考虑考虑。有种啊，官府的告示也敢接啊？土匪当警察真滑稽，我必须找朱县长请言。你算干啥的呀？朱县长让我主持义学，当义学校长。认字了不起啊？走走走走走。县长，哎呦，金杰来了，身体养好了？养好了。金杰，我正在看你这份义学的计划，写得好，很好。为官一任，就要文武兼治，除了剿匪安民，还要普及文化，扫除愚昧。我会支持你办义学的，秀才，以后我是不是要叫你张校长？朱县长，我得跟你说说这事儿。这什么？您为什么要招土匪当警察？俊杰，这事儿和你没关系。现在高密匪患猖獗，
您想扩充警察局力量，这没错，但您不能招这些乌合之众啊！这些人一旦当了警察，这高密的治安只能更加乱。有这么严重吗？当然严重了，这是原则问题。哟，刚喊你成校长，你倒教导起我来了。县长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只是个校长，管好你校长应该管的事儿，这些事儿，我这个县长管，行吗？不可理喻。哎，怎么就走了？谁不可理喻了？你说这是真的吗？啊，这还不够国军想的事啊？这以前他们放走的，在都有。可以，可以，得了，这是好几回监狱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就不揪了。哎，只要你别当兵。王局长，我看你这警察招不上来呀。拿着白花花的大洋，还有不行的？高密没人愿意干，我到胶州去，实在不行我去潍县。嘿，今儿我还就不信这个邪了。哎，俊爷，真的当过土匪，杀后人的还能当警察呀？是啊，你干过吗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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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跑这儿瞎搅和什么？走走走走走走，那像我们这些遵纪守法的，还当不成警察了呗？就是啊，朱县长这招叫以毒攻毒，你要是没当过土匪，怎么知道如何对付土匪啊？遵纪守法就好好跟家待着，别在这添乱。快走！哎呀，你呀，哎呀，真是哎，走吧啊！实不相瞒啊，在下真当过土匪。哎，你干过？干过。有人命吗？有，我杀过人，我他还杀过人呢，谁信呢你？对呀，都别起哄啊！骗谁呢？就你这样还杀过人？我真杀过人。小严，你看，过去啊，八里庄老刘家，一条人命，两担卡饼；到后来二十里铺，老曹家，两条人命，一个卡饼都换不出来。土匪这晚饭，吃了人多了。不好干、啊，就是，还是警察这碗饭好吃。行，去那边领服装，还有第一个月的赏钱吧。快去吧。啊，谢谢长官。这要他了啊！你今天头一个报名，赏你个排长干干。谢谢排长。再给他两个大洋。哎，局长，俺也报名，俺当过土匪，杀过两个人。啊，好。爷，总共多少人呢？这队36人，另外两队加起来一共98人。老朱，我当兵的出身，治军从严，治县也从严。可我呢，受了韩主席的启发，要恩威并施，所以宽大为怀。对你们这些曾经当过土匪的，给一条出路。可让我想不到的是，竟有人滥竽充数，想捞个差事干干是吧？所以也来报名，一下子冒出这么多人来。哎，全省都知道老朱我在高密剿匪，那是成绩斐然。可还有这么多残渣余孽，你们这不是打我老朱嘴巴子吗？啊？还有，省里发下来的饷银那是有数的，哪儿能冒领啊？胡闹！我告诉你们，谁是冒牌货，给我主动站出来。怎么着？这是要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？看什么看？抬头！你把手拿出来！哎哎哎哎哎！疼！哎呦！
就是你了，北爷，过来，打开我看。姓郭是吧？哟呵，叫蝈蝈，你怎么不叫蛐蛐了？还三尾巴大扎枪的你，叫什么？你说你杀人无数，何时何地啊？受害人跟你有关系吗？有佐证吗？一一招来，如果不能自圆其说，哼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县长大人，我实话实说，我是冒领的，我冒领的，我贪小便宜，我是冒充的。我你要不你把我给放了，我滚蛋去！晚了，你以为我不认识你吗？啊，你不就是上次给那个王善人做伪证那位吗？老朱，我是有点瘸，可脑子好使，特别是对你们这些歪瓜裂枣的混蛋，我是过目不忘。你今天，啊，竟敢滥竽充数，坑骗本官，又来了是吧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按在那儿。是。哎呦，县大爷，谁呀？你愿意把我给放了吗？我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就不敢了。哎呀，放了我吧！哎呀，哎呀，饶命啊！哎呀，这样的，哎呀，我不敢了，这样的。哎呀，我这就放了我吧！你过来，不敢了。好，哎呦，我错了。狠狠地抽一顿，然后关在牢里。好嘞，看见了吧？让你哎呀，当土匪还得靠力气吃饭，踏实，一一排查，一个不许漏过啊！谁敢蒙骗我，混吃混喝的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！现在自己承认还来得及，我会从轻发落。县长，我是冒充的，我是冒充的，我是冒充的。看看，我说您再好好想想行不行？你说这高密城里边还有比我更好的杠子夫吗？您放心，我跟我兄弟不管您多要，我们比里边的弟兄们少拿一成都行。战侯啊，哎，你这样的杠子夫谁不喜欢？可曹二老爷撂下话了，说谁要是敢雇你，就是和他过不去。和气生财嘛，谁愿意因为你的事得罪曹二老爷呀？赶快上别家看看去吧。哎，放着好好的公家饭不吃，单吃这些受气的饭。你鬼迷心窍了，你以为你去那朱豪三能收你啊？他会说你是冒充的，抽你两把鞋底子。哥，咱不是冒充的，你这身上不背着人命吗？哥，哥，你给我说实话，那个胡郎中是不是你杀的？还有山间的爷俩，你别胡说！不是，胡说怎么了？咱就说是咱们干的，是我跟你一块干的。你疯了吧你！大哥，喜子，大哥，找着活干了吗？没有，曹二老爷说了，凡是跟你干过的，谁要是用，就是跟他过不去。他娘的狗毒的！朱浩三不是说让警察去整治他吗？糊涂谁啊？大哥，一个月没挣上钱了，吃啥呀？那个县衙门口不是招警察吗？哎，要去你去，别祸祸人家。我自己去就自己去，出了事我自己担着。你给我站住！我告诉你，我觉得这事儿他不对，朱豪三让人信不过。那为什么人家都干得好好的，朱豪三单坑咱们两个？我说不许去就不许去。喜子，哎，干不了杠子夫，咱干别的，饿不死啊！走，哥回头有事找你啊！哎，抽零签儿，算零卦，测吉凶，问前程。哎，小伙子，算一卦，前后20年不准不要钱。咱俩是不是见过？啊，哎呀。老话说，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！啊，说明咱俩有缘。来来来，坐。来坐。多大？23。哪天生人呢？正月18。
怎么了？咋了？你这八字不一般呐，年轻人。啊，你这命里边注定要成大事儿，有大富大贵呀、啊，有一天必定是人上之人。人上之人，老子就是个杠子夫，人下人。你只知现在，哪知将来呀、啊？啊，人这一辈子，十年河东，十年河西。年轻人，记住我程麻子这句话：只要有天时地利人和，你就时来运转了。俩字儿，没钱。等我真大富大贵了，你再来找我吧。立正，齐步走。立定，向左转，齐步走。立定，向后转，齐步走。吃饭了。娘，嗯，这家里头没粮食了。啊，都怨我，挣不来钱，还白吃你家的饭。说啥呀？说的什么傻话呀？什么你家的、俺家的，不早都是咱家的了啊？来，吃吃吃。嗯。张华，嗯，是不是？还没找着活干呢，娘，没有，都怪那个姓曹的心太狠，做事太倔了。哎，这满大街都说招警察的事儿，兴许是真的呢。啊，这历朝历代招安的事儿啊多的是，他们呢是招安的。婶子，嗯，那人鬼心眼太多，我怕上当。不会，啊，你想啊。那么大的县衙，贴那么大的告示，那会是假呀？再说了，你们俩去了觉得不合适了，你们俩再结伙跑回来嘛，是不是啊？这家里没地呀，这日子过着是艰难哈。哥，你听见没有？俺娘都说这是真的。明天就是报名的最后一天。咱们俩也去呗。行了，去领服装吧。叫什么呀？那个于占鳌、四魁两个人。于占鳌，你可算是来了。说说吧。办过什么案子？我们俩都杀过人，那个胡郎中还有单家爷俩都是我们干的。给写上来，写上。于占鳌果然是个悍匪。胡郎中这桩悬案终于有了着落。本以为单家父子是花伯子杀的，想不到也是于占鳌干。这就叫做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上次让他侥幸逃脱，这一次一定让他插翅难逃。说，穿这套衣服了，比穿杠子班的衣服威风多了。你看我这正步走了，摆摊别占道啊。去。哎，哥，你看我这境地怎么样？去。德行！哎呀，忙着呢。姐姐，干嘛把马车停城门口啊？你大着肚子坐车多舒坦。走走路不是对孩子好吗？哎，今天怎么那么多警察呀？二少奶奶，您还不知道吧？朱县长招了土匪当警察，听说有人命的，还当了官呢。这倒挺稀罕的啊！干娘，哎呀，九儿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
干娘应该去看你才对，你这挺着大肚子，你怎么就跑上来了？快坐坐坐。干娘为了看我都让土匪给劫了，我这一听说就想来，可是我这身子实在是不方便，这不才来吗？想想都后怕，这都是为了我。没事儿，早都过去了，事情正好让你干爹呀别闲着，继续剿匪。哎，这个姑娘是，快叫太太，太太。哎，她是练儿，她是我的丫头。啊，可虽说是丫头，一直当妹妹带着，一看也是个机灵闺女。嗯，哎呀，我干女儿看人的眼力一向都没错啊。嗯，来，让干娘看看。这是几个月了呀？六个月了。才六个月？嗯。怎么看上去像八个月的，这么大的肚子呀？别是双生吧？哪有那么好的福气啊？哎呀，九儿，你干娘我这一辈子生了仨，两个都没了，剩下的一个儿媳妇还在青海老家，死活都不肯跟着过来，我也捞不着抱那俩大孙子，干娘就指着抱你给我生的这个孙子了。他要是有干爹干娘当老爷姥姥，这是他的福气。哎，你看，哎呀，我给小宝宝的衣服都做好了，怎么样？好看啊，这颜色你喜欢不？哎呦喂，我说呢，九儿啊，一大早，你干娘笑的嘴都合不上，原来九儿来了，就瞒着我一个，是不是？告诉你，你也不记得。像他这种人啊，他就该跟他那县政府结婚，要什么家呀？瞧我干娘这张嘴，干爹给高密做了多少好事儿啊？又是办医学、禁烟、戒毒，每件事儿都得人心。嗯，干爹，我听说你把土匪招安了，让他们当警察。嗯，先让他们当几天，高兴高兴呗。啥叫当几天啊？土匪也能当警察，那不真成了兵匪一家了？你可能想不到，于占鳌也来自首了。于占鳌，他自什么首啊？除了胡郎中那件案子，你公公和你丈夫的死，他可都招认了。不会吧，九儿，这回你一定能看出于占鳌他是人是鬼了吧？上次你闯法场还为他作证，我念你事出有因，知恩图报，就不予追究了，以后可不能这么干了，要引以为戒呀。 啊深。